这是庄士光老师为 LibriVox 所提供的录音《唐诗三百首》第45首《游子吟·孟郊》注：游子吟·孟郊，竹马秋江山，游子心相依。云天灭灭黄，一腔滴滴归。虽然春秋先，不得三春晖。完。LibriVox 录音是公众所有的。